专管你这猴头的，你还不乖乖的服管？来了。这是你的吗？对，我捡的，送养了，怎么在你这儿啊？我在医院捡的，看到名牌就送过来了。我前两天把它送养了，送到孕妇家里，估计家里人说了什么，就给弃了。孕妇可以养吗？我说了。不过我说的话，有些人也不听啊。你看大闹天宫啊！我还看舒克和贝塔呢。行了，小雨伞送到了，回去吧。小雨伞？对，他叫小雨伞。是我给它起的名字。有一天晚上下大雨，我看见这只孤零零的喵站在一把破伞下面，我觉得它挺可怜的。像我这么善良的人，我看不了这样的场面，就给它带回来了。这是我的伞。今天晚上有英仙做流星雨，想去看看吗？其实我喜欢看星空，不喜欢看流星。为什么？因为星星待在天上才叫星星，雨落了就变成石头了。我希望它们永远能待在天上，闪闪发光。我的想法是不是很幼稚？就像太阳一样，终有一天会烧尽，会终结的。我不想看到那一天。只要我看不到，我就不会难过。上一次的难过让我得了 PTSD， 这一次呢，我多了个处分，让花姐赔了好多钱。我不知道下一次的难过我又会失去什么，我可以失去的东西已经太少了。我可以暂时不直播。真的？嗯。因为你还没有准备好，我可以等你准备好。刘星，
星星在天上闪闪发光，那是太阳的光。它本身是块石头，所以它没有改变。改变的是你看它的角度。有一天你会克服 PTSD。当你重新获得这些东西之后，你就准备好了。这是我许的愿。感谢生命有过几场风雨，冷静地看清过自己，和你一样的追寻。生命引起你这光多鲜明，鲜活的奇迹和勇气，很想你的我终于成为了你。哎，这儿。目不转睛地看了你一整晚上的收视视频，哦，非常精彩，充满了细节。我一直在想，这个秀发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太漂亮啊！624小时，还是不对。我查一下题。来，知道了。查体是软的，没有半装腹，切口完好，引流通畅，没有血腥液溢出。这是为什么呢？别这么多疑，再等两天，可能明天没事了。哎，行，那会不会是麻醉师功能？不对，谢志庆。四是真的把插管插到食管里了，那么久你没发现吗？麻醉，如果真的是麻醉事故的话，哦，在德国这个麻醉师一定要被处分的。哎呀，老姐，咋的？你还不相信我呀？啊，就这两天，我把钱打给你啊，放心吧。催催催，整天就知道催。爸爸，这道题怎么做？爸爸，这道题。老贺，你钱到底准备好了没？印厂催我付定金呢啊。孩子写作业呢，我还等着下单呢。不是，这活动咱先不参加了啊。每次都这样，算了，别了，麻烦呀！天大的好机会都被你给错过了。这孩子写作业，咱回头再说啊。来，妹妹，大家看看啊。不卖了，啥都不卖了。妹妹，你补习班也别上了啊，没钱上啥上，都退了。你这么激动干什么？哭哭哭！你成天就知道哭。你吓着孩子，你干什么呀这？哭哭哭，成天就知道哭。走。喂。好了好了啊，赶紧吃点水果吧。老贺，吃点水果。想啥呢？这怎么接个电话魂儿都没了？
尤处给我打电话了，我手术中出了事故，患者要是死了，我得被撤职。证人，你身为主刀医生，对贺贤把管子误插进背，差点导致患者死亡这件事有什么看法？当时是急诊，患者又是先天的气管畸形，看不到深门。事后我们对此事做了紧急的补救，贺贤也做了他该做的事。但把管子插到食道，没有复检及时发现，就属于麻醉事故，而且患者现在也因此引流量过多，腹部按压疼痛，对吧？对于这次全肠道暴裂伤修复手术出现的医疗事故，何贤，你承认是自己的过失吗？是承认。那就签字吧。如果患者真的有什么意外的话，我会怎么样？停止，我们尽量跟你减到一年。老贺，哎，云哥，患者怎么样了？还在昏迷，出去说。走，来，坐。老贺。你可是老麻醉师了，怎么能犯这样的错误？家里有点事儿，我当时恍惚了。15年的兢兢业业，今天全毁了。说出来也许你们不信，我曾经也是个尖子生，从小学习好，爸妈的骄傲。可高三的时候，我妈病倒了，风湿性心脏病，家里砸锅卖铁，给她做了心尖瓣膜置换术。那时候的医学没有现在发达，瓣膜用的都是机械的，胸腔里跟装了个闹钟似的，滴答滴答响。听着那个声音，我就想，医生说了，机械瓣膜能顶10年，那好，我就去学医。等10年后，我亲手给我老妈换个号。都说进眼科进外科，吃错药了去麻醉科。可是眼科外科，本科就要5年，3年硕士，3年博士，3年医院规范化培训，再加上3年专科培训，熬不起。当时正好海城麻醉科招人。
假期呢相对稳定，收入呢比一般科室也要好。虽说是奔着钱进的医院，但也想做出点成绩来，想得到患者的认可，得到外科医生的认可。得到自己的认可。就医，就看一眼的事儿。插管要检查，我都干了15年了，偏偏这次没看，可他就出事儿。我都40多岁了，我上有老下有小，一年的时间。不起。进来，爸，你找我，什么事？这段时间在海城感觉怎么样啊？8个字：疲于奔命，进步神速。怎么了？找我来什么事啊？你不说我走了，我忙着呢。有件事儿，你妈没敢说，我也是想了很久，觉得很有必要跟你提一下。但是这一次呢，一切由你自己做决定，无论你怎么选，我和你妈都支持你。你说，你姨帮忙联系了省人民医院，说以你的履历能进。省人民医院。海城什么情况？想必你已经有所了解了。苏黎尽管没对外讲，但是以我的了解，紫金莲出现了问题。总之呢，这家医院表面上看起来是蒸蒸日上，但是其实是踩着钢丝过河。你来海城，无非就是想向我证明你自己嘛。你现在已经做到了。依我看啊，以你的能力，可以往上走一走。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！妈，哎呦，宝儿，哎呦，你可回来了！哎，快进来，快进来，我菜都做好了，都是你喜欢吃的，快吃吧。妈，啊，我有话要说，我不想去省人民医院，我要留在海城。因为海城有证人，还有连体婴。证人，就是你说的那个倔小子。你们谈恋爱了？他靠谱吗？妈，你认真点。我怎么不认真了？你早跟我说你们谈恋爱了。哎，你们怎么认识的？什么时候带回来给我们看一看的？妈，我这没法跟你交流啊。老婆，你能不能等孩子把话说完呢？啊，闺女，你真的不再考虑考虑了？我跟你说啊，人民医院可是华北地区首屈一指的三甲医院，人家想进都进不去。我为什么从曼欧回来？我在曼欧的时候，你们天天叫我回来，
说女孩子一个人在国外难，那我现在回来了，你要按照自己的喜好给我安排工作。爸，我以为经历上次的群体事件，你真的变了，结果你们现在还是让我做一个任由你们摆布的布娃娃。这我和你妈这都是为了你好啊。是啊。哎，就那个证人性格古怪，团队里一群怪胎，还那个苏云平时就吊儿郎当的。再有就是海城医院，它真的是问题很多，你会吃亏的。但如果我在他们身上可以学到真本事，我愿意吃这个亏。我不饿，你们先吃吧，我收拾东西去。证人是她的男朋友啊，什么她留在海城医院是为了，你这都哪跟哪儿啊，乱点鸳鸯谱。我这不也急吗？你想我们俩都这把年纪了，不都希望她好吗？除了引流量，其他都在好转。也就是说，呼吸机差错，经由呼吸机打到胃里的气体太多，最后造成了一系列反应。这种情况真的是太复杂了。别闹，何静还在吗？一直坐在外面。何贺，怎么样了？你有认识见多识广的麻醉师吗？我有个群，全是麻醉师。问问看有没有类似的情况。好。患者也是插管插错了，术后腹腔引流量非常大，有个类似的，引流液每天在逐渐减少，一周后顺利转出 ICU。 我就说你是庸人自扰吧，再等两天就好了。老贺，没事了。老贺，这次是我没经验，把简单的事情复杂化了。是他没事了吗？开展上面说的，明天的引流量应该会在200毫升左右，然后依次减少，很快就会有好转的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没事儿吧？谢谢。我再确认一下，没事儿。自己身上的造口袋，情绪很不稳定。我去叫上院。放开！你好，我是你的主刀医生。你的手术很成功。成功？你告诉我这叫成功？我的人生都毁了，我要靠输液活着，还要一辈子带着这。
告诉我这叫成功。为什么要救我？我已经活得很累了，我真的撑不下去了。我要是能就这么死不是在救我，你这是在折磨我。我恨你。哎，月儿，正找你呢。27床的患者醒了，接受不了现实，快跟我走一趟。我一个人去没用。怎么了？我要先去找证人。这是任玲妹妹的腹腔 CT。这也太大了，占据了腹腔40%到50%的体积，而且肠管、胃甚至肾脏都出现了不同程度的位移，拖太久了。嗯。而且她身上青一块紫一块的痕迹，也是因为这个病，血小板过低导致的。这种情况应该做部分脾切除术，阻止代谢产物储积，好让脾继续发挥作用。因为没有持续用药，脾脏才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。等他们想做手术的时候，很多医院都没有把握了。这手术你能做吗？能是能，但术后服药怎么办？交给我们。任玲，你今天感觉怎么样？有没有好一点？姐姐，姐姐，小轩，你怎么来了？姐姐，我跟你说，这里的医生说能做我这个手术。他很幸运，虽然拖的时间很长，但没有出现严重的并发症，意味着术后的恢复会很顺利。小小，那他术后是不是还要吃那种药啊？葛先生病属于罕见病，全球只有6000例，不过正好属于国家罕见病基金的医疗补助范围，可以免费提供药物3年。如果手术顺利的话，用药后能和正常人一样生活。姐姐，我想好起来，哪怕只有3年，我也想照顾你。姐姐，我想照顾你，你一定要坚强。秀秀。人类真有意思，自己不想活了，却可以因为另一个人有活下去的动力。你们医院负责人在哪里？你们，就你吗？看看我女儿现在变成什么样子！因为你们的手术失误，我女儿都变成废人了。我女儿呢？哎，你们闪开！任先生，任先生，任先生，你干嘛？里面有病人，我们去医务处谈谈吧。不去，为什么去了？我就让大家看看你们怎么解决问题的。我女儿是很有名的女主播，但她现在再也播不了了，这个损失谁赔？爸，他们都是好医生，你别再无理取闹了。你懂个屁！你，
你个兔崽子，替谁说话了你啊！再替别人说话，老子打死你！可不是往外拐的狗东西，你怎么不去死呢？老子没钱给你凑医药费，把你的躺在床上那个姐姐，那就是个赔钱货。你跟她一起走吧，你们一死，老子就解脱了，我还得得到一大笔钱。你说的是人话吗？谁不是人？任先生，这里是医院，请你保持安静。 你有什么事情可以跟我谈？你要怎么了啊？要打人是不是？谋财害命是不是？你们就等着赔钱吧。先生，干什么？这边，我要告你们，等着你们赔钱，我不信了还。怎么有这种人啊？看见了没有？医术再高明，也难免会遇到这种情况。 人民医院就遇不到啊。这件事情最坏的结局是什么？一种情况，患者死亡，医院和亲属谈和解，化解小灾；另外一种可能，谈崩了，闹上法庭，拖个几年，医院受处罚。无论如何，证人都会受牵连，无论经济、名誉。 损失不可避免。林副院，嗯，给，啊，可不是往外拐的狗东西，你怎么不去死了？你们一死，老子就解脱了，我还得得到一大笔钱。行了，你变聪明了，近墨者黑嘛。切，喏，两份。 哦，医务处会有需要的，看看我这角度。老子没钱给你凑医药费，害你的躺在床上那个姐姐，那就是个赔钱货。你跟他一起走吧，你们一死，老子就解脱了。爸，我知道医生不好当，海城的医生更不好当。但正是因为这样子，才急需一些好医生，更高明、更坚定、更无私的。我想要成为这样的医生。 秀秀，你别哭，他就是个人渣，别哭了。医生，我妹妹的手术有把握吗？很难，但值得一试。 我这样都被他们救过来了，一定也不会有事的。你要坚强啊，陈医生，我想跟他们单独聊聊。啊，你好，你是？ 给你做手术的麻醉师，之前手术的时候犯了一些错误，插管。我听说了，对不起。你救我，是想让我活，而有的人。 之前确实不想活，但是我得让我妹妹活下去。
他怕手术顺利完成，跟其他正常孩子一样长大。我更不能把他一个人丢在那个人渣身边。你慢点。谢谢你，谢谢你们一生救了我。应该我谢谢你，真的，谢谢，谢谢。可算是化险为夷了。嗯，连体婴分离术，老何必不可少。之前真怕医院让他停止一年。经过这件事儿，估计他也不好意思拒绝咱们了。准备一下人设的手术吧。对了，国家罕见病基金那个，你们是怎么弄到的？我听说他们的审核要求非常严格。嗯，你猜啊？花姐，术后的大头部分我们都已经解决了，你看这部分。任秀的手术万一失败，他爸爸会继续讹钱不说，他姐姐也会活不下去，这个后果你知道的吧？嗯，我知道你很厉害，你已经用多台看似不可能成功的手术证明了自己，但是也有过失败的手术，承认吧。即使这样也要赌吗？医学不是赌，在我看来就是，而且是 all in， 输了一败涂地。袁律师，任玲那边签字了吗？好，就这么办。上次直播出了点事故，这次我跟大家报个平安。我确实伤得很重，但是在海城医院医生的帮助下，我已经度过危险期了。还有，我有个好消息要跟大家汇报。我妹妹她可以做手术了。大家真的不用为我担心，这个世界上最痛苦的事情不是残疾，不是病痛，不是没钱，而是没有活下去的希望。但是现在我有活下去的希望了。我妹妹，他就是我活下去的希望，我以后肯定会好好活着。带着我妹妹，朝着希望勇敢地走下去。
花姐，原来你早就想过免费给他们手术啊。同样一笔钱，如果给他爸爸，等于承认医院手术失败，一事无能；给姐妹俩做手术，既能保住医院名誉，还能证明医生实力。我为什么要选第一种？患者第一，中国的毛。